外面是下雨天，要测试一下这个东西。今天雨蛮大的哦。有没有听到？有没有听到？有没有听到？雨刷其实没有跳，雨刷很服帖哦，可是一直有很奇怪的声音。那我们今天就是要针对这个问题来做解决。片头我们看到这个下雨天的雨刷有意义，其实你看这边也没有松啊，紧的没松，对不对？看这边也是一样，紧的没松。那雨刷服帖也都没问题。后来我发现，我上网去做功课，我们买Solio是很晚的啦，前几年人家都已经玩烂了啦，所以说有一些讨论串都是4、5年前的，去爬文就说有一个东西，它的声音来自于这边。是Solio的通病。算是，它就是因为这个老车嘛，它有一个地方会老化，这个叫做雨刷什么的马达，好吗？这个松掉，我一拉它上面也跟着动，所以就是它这个跟这个是有关系的，有联动。对，爬文是说上面有这几个螺丝拆下来后，就是这个铁，这后面有橡皮啊，橡皮呼起啊，所以说它有间隙。我们现在很简单，就把它拆下来，然后用这个橡皮。我爬文啊，人家说去太原路可以去割橡皮出来，可是有人说去买机车的零件，料号给你们看，就是买这个料号，他说中间只要稍微修大一点点，基本上就是完全吻合，非常的好用。如果 DIY 能力好一点，就去后火车站太原路，自己去割。那我们就试试看，因为我也没弄过，我就是照网友爬文的，先把这个拆下来。目测是10号啦，对，10号。10号的6角，它里面有十字，就是你有十字螺丝也可以。现在Solio大概都快弄好了，就差这个声音很奇怪。所以正常来说，那个东西不会那么松，是吧？对啊，它应该有个垫片，因为铁跟铁中间都会有垫片去缓冲啊。呼到都完全没有，连渣都没有我完全没有看到橡皮的那个渣，连尸体都没有，真的啊，呼得一干二净啊。好，现在就来看看这个，就是它有个厚度啦。他说要修啦，我就觉得好像不用啦，都中间有点紧啊，它原本连渣都没有了，就是光秃秃的，原本应该有这个橡胶，你碰不动装回去就好。那还有中间留个沟让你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是这样子吗？可是我不管，我就直接这样子就好了。稍微含住，那我还买太多我买了12颗，其实只要买4颗就好了。不好塞嘞，看起来很小，还可以的。这算是很轻松的主炮了啦，因为都买到几乎是原厂零件了。我看到一个渣了，上面还有一点点。卡在上面。对啊。原本呼起的就是这个，你看有没有？轻轻一拨就全部碎了，已经硬掉了，完全没有缓冲的作用。一个一个来弄。这个料号的零件来，我们等一下应该就是厚的这边要朝里面，因为这边太厚了，我们要稍微给它切一点，开2刀给它，好不好？看让它有办法塞在这个中间，像这样子，这才像是原厂出来的料。原厂买得到这个吗？应该有吧？其实不用割啦，它就塞一下就进去了。把4个橡胶签直接锁进去，这样子推进去。然后我们就先定位了嘛，定位这样子，这样才是正统的啦。它已经给你接近原厂的零件了，一般都锁对角啦，对角先锁。定位先定出来，螺丝孔的定位。其实2个锁紧基本上就没声音了，另外2个都多锁的，让它更稳固而已。对啊。是拿去修理厂，他们搞不好也不知道。对啊。好，现在就是整个车都在晃。可是这个就温大大，
不会晃。其中一个连杆的东西啊，雨刷马达、啊。然后我们刚刚把一个这个弄断掉了哈。会影响什么吗？它应该是接负极啊，车上全部都是负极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就是车上都是负极，所以正电哦，正电是从电瓶拉出来嘛。比如说这个马达，它一定要一正一负嘛。那正电就是拉一个红线过去给它，负电就是直接会拉这个，拉到这个螺丝上面，就接车体，就是负极了。那现在把它弄断的话，那我要把它开一下。很简单的东西也是会搞一阵子哈。对。有时候卡关就是这样啊。它原本的这个 Y 型接环没有拆掉的话，它就变成压不紧。好，我刚刚把里面的那个 Y 型接环拿出来了，不然它下来会有空隙，就没办法压住电线。等下就是把这个电线插在里面，搭铁啦，这种俗称搭铁。也不确定这个要不要接啦，只是想说弄好啦，不然到时候又要再来一次。就这边先把它接好就好。它原本搭铁的地方，我们就让它搭铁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进车内哈，我们请阿宪帮我们洒水，然后我们看一下雨刷，很紧张，应该是不会有声音的。有了，这样就 OK 啦。没声音了，都没声音了，有没有？我的脱水真的不错啊，就根本不用开雨刷啊，就是偶尔开一下雨刷而已，松动那个问题就解决了。没有奇奇怪怪的声音。对，重点是质感，就是不要开一台老爷车，然后奇怪的声音一堆。现在就很安静，因为我讲了嘛，它原本贴水的那个雨刷贴合的面积就很好，其实这个声音也算小声的，几乎没有了，比一开始差很多了。对啊，好，这样就 OK 了。现在我们看到这边，我们手里有最后一块小拼图，就是这个出风口。那像这个它是有点松了哈，那这个还好，就是大家都会在下面垫1块钱，或是说垫个卫生纸还是什么，会稍微垫一下就控制住，就因为这个风量的方向通常固定就不太会去弄了，你每次不会朝这样，也不会这样子嘛，你就是中间这样子啊，有时候看是正驾驶副驾驶谁要吹。那我们今天把这个拆下来，这很好拆，这个旁边稍微尿一下就下来。上下是因为这边松嘛，这边松你当然可以拆下来，然后这边加一些，比方说不干胶，拿一个给你看，不干胶就是这个，很像口香糖，增加一些摩擦力，这是一种啦。很多嫌麻烦，当然就是下面塞一个东西，哦，就让它不要晃动就好了。哦，那我们现在遇到的困难是这里面的扇叶，哦，都坏的啊。这个原理很简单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有个圆形的脊柱，它中间应该要有一个横杆是去联动的。啊，很明显这个连杆现在不见了。今天去新工沙漏厂，20几台收力哦，所有的出风口全部被拔走了，应该是被拔去虾皮卖了。因为我去虾皮看，前面这样一对550，现在要么去买550，要么就自己稍微维修一下。那我是觉得这个应该可以自己 DIY， 我是想花钱啊，可是花钱还要等它来，干脆就自己这边弄一弄，把它做一个连接起来，这样一根东西把它连接起来，这样应该就 OK 了。哦，那这个就是自己小东西自己处理一下。收留的一个翻新哦，大概就到这边。哦，今天又翻了2个小东西，分享给大家。好，现在土炮完成，后面就直接用这个，直接用联动哈，就很简单的装置。燕尾夹。哦，燕尾夹，哦，燕尾夹跟这样子，哦，稍微做个联动。那做动没那么完美，对不对？可是没关系，因为它起码风向是都通得出来，就不会像原本那个闪掉的时候都会关起来。哦，主要是让风出来。那没关系，我们驾驶为主的话，我们把这个比较好用的移到这边来。啊，这个没那么顺畅的，我们就丢到副驾驶。啊，顺便教大家拆，这个就是旁边这样子稍微翘一下就出来了，它就出来了。然后这是正常的嘛。然后我们等一下装这边的话，一样加一点蛇胶。让它有点摩擦力，折胶就是土炮救星啦，百搭。好，现在就 OK 了哈，有点灰尘连在一起。你看，现在上下都有阻尼感哈，都可以固定住。我们要在中间这边，这个也是上下都有阻尼感。虽然是土炮，可是起码能联动。你那边比较松，这边是因为主要是驾驶这边的，就想要吹驾驶这边其实还可以动。不要吹驾驶就往上卡得住，往下也卡得住。好，
好，这就先这样了。机械堂专业电动工具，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，虾皮购物，天天出货，天天免运。